雨水前后养鹦鹉，这3件事千万别做，做错容易出大问题。2月中旬，气温忽高忽低，鹦鹉最容易出状况。很多鸟友就是因为瞎操作，让鹦鹉反复遭罪。今天把多年养鸟经验分享给你，记住这几点，养鸟少走弯路。第一，别忽略鹦鹉应激问题。正月前后环境变化大，噪音多，温差也大，鹦鹉很容易受惊吓，精神萎靡。不要乱喂补品，用淡糖盐水给鹦鹉喝几天，就能慢慢缓过来，安全又省心。第二，鹦鹉咔咔咳嗽，呼吸道不舒服，别乱买药乱喂。春节前后气温低，鹦鹉受凉很常见，其实不用花冤枉钱，用点干姜煮水给鹦鹉喝，温和舒缓，坚持几天就能明显改善。第三，千万别轻视寄生虫，雨水前后潮湿回暖，正是寄生虫快速繁殖的高峰期。如果你家鹦鹉出现精神差、呆立炸毛、羽毛干枯掉毛、频繁啄羽，还拉五颜六色稀便，那就是体内外都感染虫子了。这种情况传染性极强，一只中招几天就能传染整笼。很多新手碰到寄生虫就乱用药，要么只杀虫不杀卵，反复不断，要么刺激性太强，伤鸟又伤身。真正有经验的老饲主都在用温和安全的方式驱虫，不伤肠道，不伤体质，还能一次性清理多种寄生虫，不管是体内线虫、绦虫、蛔虫、毛滴虫，还是体外雨虱、螨虫、跳蚤，都能彻底清理。就是这款养殖场和资深鸟友都在用的鹦鹉全虫清，用法特别简单，一勺兑水100毫升，连续喂3到5天，不仅虫体干净，念珠菌问题也能改善。之后鹦鹉食欲好，毛发光亮，体质更强壮。有需要的鸟友直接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，1瓶也给你包邮送到家。